Hello，美好的一天从修卡开始。这是一位青岛的朋友寄过来的，虽然说他没留纸条啊，但是我知道2080钛公版花屏打不上驱动。老规矩，先测短路。没有短路，好，上电看一下。耶，这个风扇有问题啊！这风扇噪音也太大了吧！好，可以点亮啊。果然是打不上驱动，代码43啊！直接测显存吧。在测显存的时候，明显能看到有花屏了，已经有花屏的现象了。看一下是哪颗显存报错。看一下报告，没有报错呢。看一下下面的，哎呀 ，F1 显存报错。哎呀，这张卡还是一张大修卡呢。这两颗显存是上了黑胶的，这个核心四周也是上了黑胶的，可以看到封了黑胶的，手工封的，这个不是原厂的黑胶，原厂的不是这样的。然后看一下背面菊花发黄，这是上过 BGA 的，做个核心的这张卡。不过现在2080钛也是到了维修的时候了，这个也很正常。刚才是这颗显存报错 ，F1 的显存报错。来打一下配置电阻，看一下这两颗120欧的电阻正不正常？对了，120欧。耶，这颗已经是7K 了，不知道大家能看得清吗？我拿下来一点。我们重新打一下啊，这两颗是配置电阻，120欧。再看一下这一颗，哎，也是120欧呢。哦，不对，已经5K 了，看吧，5K 了，已经是5K 了。我们把这个电阻换掉。好，电阻我换掉了。现在再来打一下。刚才我们换的是上面这颗，可以看到已经是120了，120欧。那么这张卡应该是秒杀了。当然不是所有的花屏代码43都是因为这颗电阻啊，因为它有很多的问题，主要还是核心或者显存之间的通讯出现了问题，就会打不上驱动或者花屏。像这个就是我们全靠维修经验判断的。好，我们上机测一下显存。OK， 驱动成功打上。看一下 GPU Z 的参数啊。2080钛11个 G， 参数没有问题，就是现在温度有点高啊。可以看到现在这个风扇就跟拖拉机一样，哒哒哒的响。好，它那个散热有问题啊，我们现在换了一个好的散热，再来进行测试。先烤一下机，参数正常的，烤机看一下。诶，直接就黑屏了，一高负载就黑屏。现在这个波形供电全不正常，应该是核心虚焊了，这得给这位兄弟沟通一下，可能得干核心了。沟通后，兄弟决定干核心，那么咱们就直接上 BGA。
核心盖好了，应该是没有问题。来测一下主要的几个供电，看有没有短路啊。显存还在，衣服也在，1.8也是在的。辛苦了一下午，也是成功修复了。现在跑了10分钟了，也没有出现黑屏的现象，风扇嗷嗷的转。